早呀，给你们说个事儿，昨天晚上在海鲜自助一口气吃了人家2万多的海鲜，螃蟹壳都堆成山了，然后那个老板直接吓得从后厨跑出来了。你们说我不会被拉黑吧？他家是限时3个小时，时间紧，任务重，一来我就整了满满一大车龙虾和大闸蟹，全都给它蒸上，还活蹦乱跳的呢。锅里还蒸着呢，咱先来点面条开开胃。必须浇上我的秘制小尿汁儿，再来一点点白糖，看看这红彤彤的多诱人呢。这大板面滑溜溜的，还怪筋道的。再来一整条裹满红油的三文鱼，哇，回爽了，又肥又糯，超级鲜甜。你们看出来我这个鱼有多肥了吗？我前面的顾客都不要肥的，那就只好都让我包圆喽。你们看看这个肥度，真不愧是深海大肥猪呀！这个鱼我拿回来的时候抓的我满手都是油。来点小甜虾，你们真的一定要试试我这个捞汁儿，真的比芥末酱油好吃多了。活蹦乱跳的小蓝龙也都变成糖葫芦喽！爽疯了！你们瞅瞅它这个个头呀，每一个虾都是带着黄带着膏的那种，真的比吃小龙虾过瘾10000倍。就是它这个店里的音乐声太大了，也忒吵了吧？我想给你们听个声都听不清，太乱了。再来一串这个普通的虾。吃完龙虾，这都排不上号了。就是吃海鲜实在太寒了，必须多整点这个上火的榴莲山，真的好甜好甜呀，感觉光吃榴莲都能吃回本呢。看看我朋友给我包了这么老多龙虾呢，他已经完全没有战斗力了，一上来他就喝了2瓶那个水溶 C， 还有2瓶星巴克咖啡，直接就给干饱了，就靠我一张嘴了。你们说这能回本吗？300多一位呢，我们俩人花了700。不过该说不说，这样吃龙虾可是太过瘾了。它这个肉质是那种特别紧实的，还很鲜甜，然后带的那个黄和膏还特别多，真的老得劲儿了，吃着。好吃疯了！看看这梭子蟹张牙舞爪的，我跟他们可较了半天劲呢，最后还不是都老实喽。呼呼，还都是满黄的嘞，这玩意儿嗑着是真不占肚子呀！要不是限时3个小时，我真能坐这嗑1天呢。最后再来一串捞汁小鲍鱼，好鲜啊！就是吧，今天真是失策了，正好坐在这个后厨门口，他们老板出来看见我这堆螃蟹壳，直接吓了一跳，真的好尴尬呀！不好意思拿海鲜了，咱就拿点熟食垫垫肚子吧，海鲜什么的越吃越饿，不解饱呀。哎，这个寿司真的巨好吃哎，我怎么感觉比螃蟹还香呢？每一个都各式各味儿的，就是有三文鱼的，有蟹柳的，还有那种豆皮包着的甜甜的，每一个都是又好看又好吃。芝士蛋糕，它这个半熟芝士居然和好利来的没啥区别耶。然后这个小兔子好像就是海底捞那个酸奶小兔子吧，反正我感觉这些蛋糕也都挺好吃的。我朋友真的，他螃蟹吃不下了，蛋糕居然又吃了一盘，我真的会谢。溜达一圈又发现了阿姨现煮的海胆饺子和鲅鱼饺子，蘸上我这个捞汁真的嘎嘎鲜。再来碗热乎乎的佛跳墙溜溜缝，就是它这应该不是佛跳墙吧，感觉是佛跳墙味的粥。最后必须再添点我最爱的猛黄大闸蟹，只是可惜他家大闸蟹全都是公的，没有母的了。不过正好我最喜欢吃公的了，它那个膏都粘得糊嘴。跟我朋友一边聊天一边都嗑干净了，我就不给你们剪了，实在太磨叽啦。然后我又去拿了点熟的烤串什么的。这是什么生物？这么大一盒。但是它没啥肉，吃的就是那一口蒜蓉粉丝儿。这是那烤的大腰子，别说这腰子烤的真不错呀，喷喷香。还有这个烤的羊眼睛，你们敢吃吗？好吃啊，糯叽叽的。但是我最喜欢的还是他家这个大腰子，不知道是哪头羊，怎么这么肥呢？感觉都没有什么瘦的地方。羊肉串也很好吃，都是那种特别肥的。我又去拿了一大盘，一点都不会嚼不烂，都是那种爆油的，而且那个肥的地方都烤的有点焦焦脆脆了，一点也不腻。还有这种烤的猪蹄呢，也是糯叽叽的，比夜市的还好吃呢。就是稍微有点咸，赶紧来点冰镇小饮料，居然还有这种现榨的椰子汁嘞。爽歪歪！
又偷吃了好多这个龙虾，真的太好吃了，最喜欢这个了。来吃点蓝鳍金枪鱼大腹，鲜甜。最后又蒸了好多龙虾和大闸蟹，慢慢嗑了，不给你们剪了，实在太墨迹了。这些东西根本就没法拍视频吃，但是真的很好吃。拜拜喽。